河南豫东特色招牌菜麻辣煎扒鱼，我只教一遍。准备鲤鱼1条，背部开背，两边改刀方便入味。加葱姜水、料酒、盐1勺，胡椒粉，抓拌均匀腌制5分钟。腌好的鲤鱼撒入少许玉米淀粉，薄薄1层即可。起锅油温5成热，下入鲤鱼，把鲤鱼炸熟炸透，炸至表面金黄，外酥里嫩起硬壳，即可捞出控油。锅留底油，下入葱姜蒜丝、八角、花椒、干辣椒，炒出香味。加入豆瓣酱1勺，香辣酱1勺，炒香炒出红油。加少许料酒去腥，加入适量的清水调味，加盐、味精、鸡精、白糖、胡椒粉，适量生抽、蚝油。下入炸好的鲤鱼，开小火烧至10分钟，把鲤鱼烧熟烧透，烧至入味，把味道充分烧至鲤鱼中。10分钟后开锅，加少许陈醋去腥增香，再开大火收汁，收到汤汁轻微粘稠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口味小麻小辣，回味带甜，味道真是绝了。